大家好，调猪肉白菜馅，白菜千万不要直接杀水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小技巧，做出来以后口感鲜嫩。先来准备一颗大白菜，把叶子给它掰散，准备一盆清水，加入一勺食用盐，用手搅拌融化，把白菜放进大盆里浸泡5分钟。白菜在生长的过程中，难免会沾上一些灰尘和小虫子，浸泡5分钟，这样把白菜洗得会更干净一些。浸泡好以后，下手将白菜清洗干净，洗干净以后控水捞出，放在通风的地方，或者是放在沥水篮里沥干水分都可以。接下来准备一些肉馅，最好选择这种肥瘦相间的，绞肉的时候最好绞成这种小颗粒的状态，口感吃起来非常不错。碗中放入葱段、姜片，再放入几粒花椒，加入热水，先浸泡5分钟，控好水分以后，将白菜叶和白菜帮对半分开。白菜帮我们可以用来做醋溜白菜或者炖白菜都可以。将白菜叶给它切成丝，白菜叶千万不要放在绞肉机里去打，那样就容易出水了，而且也失去了白菜叶鲜嫩的口感。切丝后再切成小丁，切好后装入大碗里。这个时候往里面加入食用盐，这样是不对的。我们只需要往里面加入熟的食用油，搅拌均匀，使白菜充分的裹上食用油。这样操作的话，白菜既不会流失水分，也不会流失营养。这样操作的话，白菜里边的营养就锁住在里面了，而且调出来的饺子馅口感好吃又营养。搅匀后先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就要开始调馅料了。想要馅料好吃，并不是直接往里面打入鸡蛋，也并不是往里面先加入调料。接下来往里面倒入我们泡好的葱姜水，分3次加入，每加一次都充分的搅拌均匀，顺着一个方向搅拌，每加一次都充分的搅到肉馅里面。不喜欢吃葱姜的朋友可以用这个方法来操作，每加一次都充分的搅拌均匀，都顺着一个方向搅拌。现在水分已经全吸进去了，可见肉馅还是比较干的。如果我们直接加调料加油的话，水分就吸不进去了，所以肉馅吃起来又干又柴。想要肉馅鲜嫩，我们一定要给它喝足水，还是顺着一个方向搅拌。搅的时候一定要顺着一个方向搅，往回搅的话，里面的水分就容易出来了。我们的葱姜花椒不要扔掉，先放一旁备用。现在水分已经全吸进去了，看起来非常水嫩。接下来我们开始调个味儿，加入1勺生抽，半勺老抽，加入胡椒粉去腥，放入1勺蚝油，加入少许鸡精，少许香油，用筷子搅拌均匀，然后戴上一次性手套，下手去搅手的力度要比筷子的力度大一些，这样搅出来以后口感会更加滑嫩。用手搅过以后的肉馅比较粘稠，这样就不用打鸡蛋了。看一下馅料非常鲜嫩，再加入我们调好的白菜，然后把白菜和肉馅搅拌均匀，盐不要早放，这样也会影响白菜和肉的口感。搅好后往里面加入1勺食用盐，然后下手搅打上劲儿，这样白菜里的营养成分就充分的融合在里面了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嫩度非常的漂亮。现在还没有调好，还有最关键的一步，接下来再切点葱花，将切好的葱花放入碗里，将刚才的葱姜花椒倒入锅中，开小火将水分收干。水分收干以后，倒入食用油，开小火炸出里面的香味，炸至表皮微黄以后，就可以控油捞出了，然后将油浇在里面。哇，真的太香了！搅匀以后，我们的馅料就调好了。这样做出来的馅料，无论是包包子、包饺子还是烙馅饼，家用商用都非常不错啊。做法非常简单，食材也易买。如果您也喜欢，就赶快收藏起来试试吧。喜欢的朋友就辛苦各位点赞、收藏、转发、加个关注吧。谢谢您的支持啊，我们下期再见。